位牧长，各位弟兄姐妹，主内同工，大家午安。声音可能不大够大，那个需要休息一下。大家午安。感谢主，刚才有个机会可以稍微重新 recharge 一下。在之前我听说有些同工觉得没有得到休息，大概中午忙着说话，所以没有关系。我告诉你个好消息，现在开始这一个钟头你可以放心休息，只要你睡觉的时候声音噪音稍微控制一下就可以了，你不会错过太多事情的。等到下面的时候更精彩，你可以再回过神来。那么我叫刘孝宏，英文叫做 Jerry， 我跟冯超一样在生命和灵粮堂聚会，我也是产业界的我在产业界服务了很多年，我现在无线通讯产业。今天我们分享的题目我想了很久，我想也许就是英文叫 Your Channel Digital Marketing and Him， 其实就是一个媒体文化宣教扩展神国的见证。由我来分享电视施工，你如果认识我你就知道这是一个天大的笑话，因为我是一个电视白痴，我家的电视我已经好几年没有打开过了实在是因为 Your Channel 将近三年的时间我的电视机才把它打开。其实等一下我会分享一下，我们全福会在广播电台上施工，跟天路冯超我们在事上开始到现在，那个时候已经是差不多是2012年，已经是四年多前的事情。我也是不听收音机的，所以让我告诉你一个小故事。一间教会为什么会想要开电视台？答案是，你想听吗？答案是我们没有想做电视台。我记得在几年前的时候，我还在教会里做建堂同工，那个时候要为 教会的传播中心做一个稍微像样一点的数位录音室，因为这样子网络传播礼拜天主日信息稍微可以方便一点，同时又把我们的照相机系统升华成数位系统。这件事做完了，做完了之后呢，过了没多久，频道 1.9 这个原来的一个华人电视台，他们突然之间觉得很难再经营下去。如果您在北加州，你就知道在这儿要靠媒体吃饭真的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你有同感的举个手好不好？好，我感谢主啊，在基督里靠着那加添力量给我们的凡事都能行， Amen。 所以其实今天在场呢，我们特别亲切，因为我们大家不但同盟救恩，而且同盟拣选，同盟呼召， Amen。 那就是对你左右两边对他说，同盟拣选，同盟呼召，你是有福的。所以镜头拉回这个华人电视台，他的发射台的台长，他的东主其实是一个白人基督徒，他有个心愿，一定是上帝感动他的心，他就是要把这个俗世的电视台把它转给一个基督教相关的一个机构，就来找到我们。我们虽然很疯狂，从来没有想过要去做电视台，但是也许是圣灵的感动，我有个机会跟刘同牧师在那个第一时间哦，想到说焉知我们做了这么一个数位的录音室，数位的 camera 照相录影系统，还有对神国扩展七座山头影响力的一个心愿，焉知这不是上帝赐给我们的机会。所以虽然我们当中没有一个人懂电视施工，就这样在2013年就年底就准备开始开工，2014年年初开播，到2015年是周第一年，2016年今年年初是第二年，到明年年初就是第三年。回过头来看，才发现这是上帝的带领，因为如果一开始我们有人说我们来做个策略规划，因为我们在产业界嘛，做个三年战略计划，要为上帝夺得七座山头，影响世界，开个电视施工，我想那个讨论会30秒钟就结束，不会有任何人认为是可能的。所以我相信这点，很多弟兄姐妹、主内同工，在媒体上你领受的呼召，你回头看来
上帝真的在你的侍奉路上滴满恩典的脂油， Amen。 他真的是一步一步的带领，所以他的意念果然非同我们的意念，因为他的道路非同我们的道路。所以用小小的 U Channel 优势频道来跟各位做一个小小的见证。那么先放一段影片，优视频道多平台播出，详情请登录官方网站 uchannel.tv.us。所以第一个，优视频道不是一个基督教电视台。我再说一遍，优视频道不是一个基督教电视台，而是它是什么呢？它是一个圣经价值观为基础的文化频道，这是字字珠玑。因为大家都知道媒体的影响力，所以在影响世界七座山头里面，只有媒体这座山头，就是各位牧长同工同盟呼召的这块领域，这个迦南美地，只有这块领域是全世界七座山头都来拜码头的，你说对不对？以我自己的为例，我因为从事了 U Channel 优视频道的事工，所以我就发现中港台各界，从官方、教育、私人企业，其实政府还有家庭，以及各样甚至传媒、演艺，通通都会跟你有连结。媒体果然是影响世界七座山头都要来找你的，这是上帝赐给各位愿意为神国献身的一块高地，要把握这样子的机会。所以我们不要在我们优视所领受的不是一个基督教电视台，因为在北加州华人基督徒，请问大家知道多少吗？10%？还不错了，10%。这10%的基督徒代表说，每100个华人里面有90的他不是基督徒。所以如果我们是个基督教电视台的形象，就有90都不会看。但是神爱每一个人，我们要让我们的节目被所有人接受，所以我们一开始就已经定位，我们走主流，走100%市场。但是我们做的是一个符合圣经文化价值观的一个传媒，等一下你会慢慢的看见。所以这是第一个，我们的意向在腓立比上说是一个明光照耀的文化平台。保罗说，你们显在这世代中好像明光照耀，将生命的道表明出来。这就是我们愿意将优视频道透过电视台，哎喂，你如果去跟你30岁的孩子谈一谈，大概有一半的人是家里根本没有电视的，所以一定还有手机频道，还有网站以及社群频道，这四大频道将各样我们所要表达的生命之道能够传播与人连结。所以我们的使命当然是一个优质的节目，能够创造文化。光是抗争是没有用的，光是抗争是没有用的，因为抗争是次文化。其实美国是一个基督教主流的文化，美国是基督教立国的文化，哈佛、耶鲁这些都是神学院。在100年前的时候，1300个耶鲁的大学生里面，有1000个是早上参加晨祷的。短短的100年之间，变成这样，我们抗争是没有用的，因为抗争是次文化。但是文化是可以再被创造出来，重新创造的方式就是在普世文化当中，按照我们的理论是加入神国的种子，天国如同笑面。所以我们重新创造文化，要让所有的华人能够愿意看我们所表现出来的优质生活的文化。
我们才能够影响时代，不只影响这十个人，那十个里面还有五个本来教会，是要影响这九十个人，我们要影响这一百个人，这是神赐给我们心愿。所以我们是优势频道，我们也是一个生活频道，全方面的生活频道，我们是全美 number one 唯一24×7的一个非盈利全方位生活频道，但我们是个文化平台，待会你会看一下我们的节目，同时我们是个公益平台，因为能够对有需要的族群，我们能够传扬他们的需要，其实这是我们的负担。今年是一个很特别的一年，在产业界，除了有人说今年是 VR AR 虚拟实境的元年，其实今年还是一个特别的一年，因为在今年在美国，它的数位行销 Digital Advertisement 今年开始超过电视，所以我觉得第八届的网络论坛有它一个历史的意义。所以我们刚才讲，我们不只是一个电视频道，我们是一个手机频道，我们是一个社群网络频道，是一个网站频道，因为从今年开始，在社群网站以及数位频道上影响力开始越来越加速的超越传统的频道，但是传统也非常重要，我们等一下要看一下数字。神的国度总是要肢体彼此连接，我们为我们每一个国内的为每一个神国内的伙伴，我们感恩，我们感谢好消息电视台。这里一定很多人很熟悉，您知道好消息电视台，举个手好不好 ？We expect 大家都会这样，谢谢，真的很谢谢好消息电视台的总经理曾国生先生，也是我们台湾全福会的会长。那我们台全福会的许多同工，我们在主里的连结啊，与教会的连结，我们能够有他们大力帮助我们。当然，另外还有基督三家、基督五家牧主先锋教会在不同的主内的讯息，但是我们还有很多国。其实你看台湾的宏观，所以台湾的最红热的节目，我们有人造卫星下载台湾的公视，我们甚至还有经过筛选的中央电视，经过筛选的中央电视。OK， 那当然还有不同的这些节目，所以我们非常欢迎，在这边一个诚挚的邀请，如果您愿意跟我们在主里连结，我们很愿意。不管是用各样层级在组内 web link 内容的交换、频道的共展，我们其实最近参加一个上 TV 这个品牌，中国长城集团的这个品牌，在一个机顶盒，它在全世界已经有40万华人，在北美到明年年春天就会有10几万个华人，那我们的节目也在他们的一个特定的频道上，所以如果您在您的事工上面有需要频道、需要平台，或者愿意跟我们合作，请会后不管是我们后面的李杰弟兄，或者是我，还有我们一个数位行销频道的 Debbie 姐妹，那我们可以跟你们来组内的连结，因为神的国度需要我们共同组里的同工。如果从行销理论来讲，其实优势频道做一个品牌，它是要让人的生活丰富化 enrich， 我们分享讯息 inform， 还有我们拥抱连结 embrace， 这是我们品牌所希望达成的形象。以节目来讲，我们有新闻，一定要有新闻，因为有新闻才会每天跟他有关系，他才会觉得每天他要看这个电视台。我们也等一下会讲新闻，我们还有整个生活系列，音乐、厨房、旅游，还有我们的财经、科技，毕竟我们在矽谷、硅谷的高地。您知道科技影响力有多大吗？美国现在整个所有360行业里面，前五大市值 market capitalization 前五大公司，稍微数一下啊，苹果、Google、Microsoft、Amazon、Facebook， 取代了 Exxon Mobil 石油，也取代了 Warren Buffett 投资经营之神。前五大市值公司全部科技
清一色是科技界，矽谷、硅谷这五个公司，它的研发、研究发展的重镇全在这里，包括 Amazon 就在 Cupertino。 我在说什么？我在说神带领我们在这样一个影响世界的科技高地，有世界上最先进的各样传媒网站网络技术，让我们能够好像诗篇上说，诸天述说神的荣耀，穹苍传扬他的手段。求神将这样一个智慧聪明以及在这个世代的灵巧，还有看见神国度的眼光赐给我们，因为神是他自己带领我们在这个地方。所以刚才讲到了新闻系列，我们也特别的在不管是 Golden State Warrior 的决赛，或者是现在的奥运，这是要能够每天要能够抓住人心。当然我们的生活系列，音乐、旅游、厨房、健康啊，刚才讲的体育、财经、科技系列，毕竟职场、私人企业、科技、财经影响这个世界。所以我们的节目也包括专门讲在矽谷、硅谷、科技、财经的财文中的理智与情感，整个那层楼的方式全都成为历史。它的这个密码输进去始终是错误密码。所以礼拜五下午是产业界常用的时间，通常是第四季或者第一季的一月，它既是一个危机，它又是一个反击，我们自己也要更加的精壮。刚才讲的是矽谷裁员潮，经过十六年网络泡沫之后，今年重新在不管是 Nasdaq 的股市或者是就业状况重新进入高峰，但是就在这个时候，其实各个公司就重新开始转型以及在裁员风潮。如果你稍微注意一下，上个礼拜思科的5500个人，还不包括 Intel 跟各个公司，在这样子一个转变当中，人的心是会被震动的。所以当我们所讲的节目是跟他的生活有关的时候，你就会得着他的注意力。刚才这是个科技，其实还有少豪弟兄财经。刚才少阳中间是 Fremont 薛秋元，其实他们全部会同工，他是生化科技。另外那个陈少豪他是基督三家负责宣教的弟兄。感谢神的带领我们这些其实完全是媒体外行的人，因为一个我们愿意，所以其实以我自己来讲，我现在除了我有科技界的工作，还在教会的侍奉，带领 U Channel 优视频道全福会，其实感谢神，我也会有两个电视节目，一个是刚才讲科技的矽谷龙门镇，还有一个是与丁丁电视合作的，为年轻人做职场教练，讲究价值观影响的一个职场人生。另外每个礼拜四我们还有一个全福会的全福时间。那回过头来看，我自己也是觉得非常的惊讶，这是一个不可能的事情，但是我们的神就是一个让不可能成为可能的神。 Amen。 所以刚才是财经科技系列，那么在下面是访谈，我们一系列访谈放在礼拜五晚上10:30到11:00，这个黄金时间，放一个节目，一两个节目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曾经访问过欧阳娜娜，这个访谈很多人讲，我说啊，女神啊，视频是很可爱的女生啊，我都蛮开心，但是我很喜欢人家称为我演奏家。我的父亲呢是欧阳龙，母亲呢是傅娟，姑姑呢是我们熟悉的歌手欧阳菲菲。爸爸妈妈都是蛮有名的人，所以有一些网友还是比较做出比较伤人的评论，否定你啊，或者是觉得说，你那么棒，其实是因为你的爸爸妈妈。上帝派每个人到世界上都有他自己的功课，所以他会安排这样子的父母，有这样子的环境。我是一个天生很喜乐的人，我的个性跟我妈妈最像。他不管对什么事情都是往很好的方向想，很正面。也许真的是他妈妈在他身上做了很多的属灵的祷告，真的是一个神赞美的一个家庭。我妹是我的姐姐。一个做事很厉害的人，可能长大以后他是最会照顾人的一个。他有时候就一直念我，就很烦啊。好可
人。好久了你？我觉得我们就是吵闹吵闹长大的吧。有时候还是会吵架，只是呢，他也不会太凶了。今天音乐会加油，我也会上去跳舞哦。他呢，有一次跟我讲，你跳的这个舞很好看，我都没有办法看，因为我在拉琴。你都表演这么多次，那你还会紧张？我觉得会，我觉得真的会很紧张。你会期待你表演的是你最好的那一面。妈呀，我真没有弄衣服，没有弄好。但是我妈跟我说，紧张真的是一件很好的事情。她说紧张代表你在乎。她有挫折，她有瓶颈的时候，其实我也是会伤心，也是会难过。有时候会觉得说啊，练琴真的好烦啊。但是想到最后在舞台上的样子，我也很开心。可以有八个字形容，就是静如处子，动如脱兔。妈妈就是一直都扮演一种拉拉队角色，就是不管她怎样，好棒，拉拉真的很棒。娜娜像是我的天使，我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自己受益很多，我是一路上跟她学习的。但是我觉得我还蛮努力的，很多爱吧，我们之间。不管怎么吵架，不管什么意见不合，好像到最后都还是一个家庭，一个很有爱的家。在神的爱的家庭当中长大的孩子，这个短短的视频和访问，在这短短的视频，其实在网络上有75000个，在去年年底就有75000个人在网上在看哈，我就是让大家看一下这样一个新的方式，因为神带我们进入一个新的季节，在后现代主义里面，从后现代主义里面，人们不再喜欢听说教而看见生命的见证，不再喜欢听那个为之而死的真理，他关心的是他可以靠之而存活的法则。那在新时代我们在新时代与他们连接过程，上帝会赐给我们新的恩膏，新的看见。这是一个访谈的节目哈。那我们还有访谈的节目，我看一下。好，这个先回到哦，其实访谈节目呢，做个插播，访谈节目还有另外一个，也就是我刚刚提到我们全福会，全福会其实在4年多前跟贝恩联合广播网还有天路，那时候我们连着信心一起来开始。那感谢神，我们做到现在，所以每个礼拜四晚上8点钟，每个礼拜四晚上8点钟，96.1，欢迎您收听。我是个快乐人，要做快乐事，日日敬拜主，喜乐意洋洋。登山戏谷，藏龙卧虎，高山低谷，处处蒙福。各位听众朋友，欢迎您收听全福时间。我们是一群全福会的男士，热爱家庭，关心社区，是世界上最快乐的人。让我们在全福时间中，用自己生命的故事、职场和人生的体验，跟您分享全面的祝福。这仍然是一个非基督教性质。各位听众朋友，全福时间，欢迎您。我是 Jerry 刘孝宏，我是邵阳，我是 Billy 江一宏，我是 Paul 刘仲伟，我是 Howard 陈少豪。在每周星期四晚上8点钟，我们在空中与您相会。今天是一个特别的欢迎和邀请，我们非常感恩在过去的3年期间有这样的机会，去年度让我们这几位全福男士在一起，用彼此共同走的人生经历，还有职场的经验，以及我们自身的生命的体会，以及我们心灵的成长的心路历程，在全面的话题当中带给您全面的祝福。我们有谈家庭，有谈到我们的亲子、孩子、父母，我们有讲我们的职场，我们讲我们的人际关系，讲我们的工作意义，讲我们的职业生涯，还讲我们的社区服务，以及包括选举的选情，讲我们的婚姻夫妻，讲我们的自我成长，讲我们的情绪管理，也讲我们的好书分享，更有电影介绍。是的，在这当中我们有欢笑，我们有沉思，我们在山顶上有时也会经历山谷，
是的，有时候有理性的谈话，我们也充满了一些感性的分享，我们有人际关系的探讨，我们也有在内省方面的反思。是的，有时候我们跟您回顾我们自己的生活，我们也回顾我们的信仰，让您再来简单回顾一下我们所谈过的题目。追逐你的狮子，教养与你的孩子，球场赢家，放下完美，人生更美，切莫拖延，发挥你的潜能，让我们的故事成为您的借镜，让我们的分享启发您的行动，让我们的梦想激发您的热情。亲爱的听众朋友，就像我们刚才向您所介绍的，我们在这里为大家准备了每个星期四晚上一座丰盛的心灵的宴席，让我们生活的经验在人生旅途当中，这每一个领域当中，我们的回顾前瞻分享建议能够带给您全面的祝福，让我们每一周礼拜四8点钟的时候，不论是邵阳、Billy、Paul、Howard， 还有我自己 Jerry， 我们的对话能够成为您生活旅途当中人生的伙伴。欢迎您准时收听，谢谢大家，再见。我们自己也很意外的发现，原来现在还是有很多人在听收音机的。那其实这样子的讯息，因为我们涉及到生活当中真实的各样的领域，那我们就发现在不同的社群当中，与教会界毫无关系的社群当中，其实有许多的粉丝，他们很认真的听，包括我办公室有好几个同事都没有告诉我啊，所以我在这件事上我倒比较小心点，因为神给我一个特别的带领和呼召，所以我服侍很多。我有时候不太希望这些不太认识神的人呢，以为我们没有好好工作，所以我通常比较不会特别告诉他我有多少侍奉，我只是告诉他我通常晚上1点钟就不会睡觉。那不过办公室其实也有些同事在听，所以不管是广播电台，不管是电视频道，或者是你的混合，今天我们是这个混合，以及还有像天路做的一些网络施工，以及这个网络论坛，每一个管道都有特定的族群 tribe， 我们等一下会提到。刚才是访谈，当然还有电影亲子电影站啊，让大家。看一个亲子电影站，孩子们，我们为什么要学中文？因为大人英语太差呀。完全同意，要是我们不努力就没有办法过通。对大人就要讲，要有耐心，要哄着。可是有的时候真的是很气人，什么话也听不进去，一天到晚就管工作，把时间全都浪费了。一会儿呢，我还得带我妈妈去上钢琴课，她一个礼拜不听我弹钢琴，整个人都没精神。多保重啊，谁让我们是孩子呢，记得替我妈妈问你妈妈好。所以这个亲子电影站也是有许多的粉丝，我想 您大概可以得到一点小小的其中的真味。在网络上或者电视上这样一个灵巧的一个短短的诉说，有时候会给人很深的一个感触。那么我们当然有专门原创性的视频哈，我给各位看一个原创性的视频。您想知道国画怎么诞生的吗？体会一下，如果你是电视机观众，
国画的美，盘子上的功夫，每下一次的水分跟颜料的比例，那都是靠经验的累积才能够创出那种美感。在渲染的部分更是油画没办法表现出来的一种意境。今天呢，我画的这个牡丹花呢，它更是能够表达中国的这种富贵的象征。牡丹花花瓣跟花瓣之间要白里透黄，黄里透青，片片分明，好像你用手去掐它可以把它的水分掐出来一样。我在这个牡丹画完之后还会加一些的叶子，那叶子呢要有被风吹的感觉，还有有阳光的影子，它才是有生命力的，是有温度的。在这个整幅画当中，我会加一些的动物，让整幅画看起来更有生命力。什么样的画作会吸引人，并不是只有单纯的漂亮而已，它还要有内容，要有生命力，要有感情，把上帝所创造宇宙万物的美，那种光跟爱放在你的画里面，它就是很有吸引力的东西，也能够感动很多的人。我的名字叫杨恩典，因为出生就没有双手的缘故，所以呢，从小就用脚来做事，包括画画。我的父亲杨爸爸给我取这个名字，让我觉得非常的好，是因为他所认为上帝的恩典够我用。在我生命当中，不断的有很多人可以给我一些帮助，有很多的事情我不必动手去做，这就是恩典。过程当中有很多的不方便，一幅画大概要花好几天，甚至于一两个月。在画画的当中呢，让我得到很多的一些感动，会觉得很有自信。我看到自己的天是这样子的宽广，我相信上帝给我的生命是无比的美好。在网络上有好几万人在传阅，我相信他所影响到的灵魂、人心以及认识上帝的爱，可能远远超过我们一个古典的传统的布道会。我们另外还有一个视频，我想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可能没有办法完全播出来，就是在四川汶山地震的时候，那个失去双脚的这个神机舞蹈家廖智，他没有双脚，可是仍然在世界舞蹈以及做生命的见证。我可能没有办法放完全部哈。手，廖智失去了双手，可是没有手的人可以画画，没有双腿的人可以跳舞。到最后的时候，拍出他有基督的心腹，将他的生命献给神，神也重新赐给他一个爱他的先生。最后引用的经文是启示录，要欢喜快乐，将荣耀归给他，因为羔羊婚娶的时候到了，荣心腹也自己预备好了。19章7节。
这是我们在原创作上所做的视频。刚才到目前为止是讲作者的优势一个大致的介绍，这样的视频透过 1.9 68.4 涵盖整个湾区将近200万人的亚裔，这其中大概有在湾区上有36-37万的华人，全北美的话华人是500万。所以我常常喜欢说，对于我们来讲，不管你教会是什么样一个规模，神透过媒体立即就已经将百倍千倍万倍以上的合掌赐给我们，不只是电视传播，包括刚刚讲到的网络手机，我们 live broadcast 即时转播，还有社群网站。好，现在下面呢，因为这是个新媒体，所以我希望将你时间放在我们在网络在社群网站上神赐给我们的一些学习，我们很快的跟各位分享一下。我想到神好像真的如诗篇上会教导我们的指头征战，带领我们的臂膀拉同弓，为要我们能够跳过墙垣冲入敌军。我现在把镜头开始从优势转到整个的宏观媒体。刚才早先说过，今年2016年，您看中间2016年那个 TV 跟 Digital， 今年到明年这段时间，就是整个电视它的广告预算要被数位频道各样的数位频道超越的未来的这一年，就在现在这个时候，这是个历史的转捩点。而且各样的广告里面，搜寻 search 的广告也被视频为主的 display 展现式的广告超越。讲成白话文，就是视频开始成为主流，数位开始成为主流。在一个新的季节，我们要怎么样来得着人心？同时脸书开始让你意外的，脸书在他所转介的这些网路开始超越谷歌。如果你要看一下了解一下，我们要详细明白羊群的状况，整个合场的状况，其实以现在新时代的沟通频道来讲，手机你看到两波，上班下班会看，白天是看笔记型电脑、桌上的电脑，另外到了晚上到家之后呢，右上角看到的是平板 tablet， 所以你的视频预备要开始做不同程度的优化。微信大家都很熟悉，每一天有将近3亿分钟，意思是如果3000万人每天10分钟，就是3亿分钟，3000万是没有比加州人口少多少。是这样的规模，而且在持续的成长。有不同的世代，60年代 Baby Boomer 这个世代的尾端希望看到的是健康，这里很多我们是同一个世代，可是我们的孩子们80年代，他们看到的是什么？只能看到的是一些世界的各地的新闻。90年代千禧年代以后的，他们喜欢看到的是娱乐。如果是微切的话呢，晚上它的黄金时段是10点到10点半，所以我们如果要做跟他们的互动连接，你总要知道它的调频时间。在数位频道上来讲，你到底要找谁呢？Harvard Business Review 商业评论有很多的一些研究，所以一开始我们这个品牌在数位时代的品牌跟在传统时代品牌其实也是不太一样。在数位时代品牌，你要很清楚的知道你所要搜寻的 tribe 那个族群，它的特色，它的文化，因为我们要做的是一个文化品牌，必须跟它的文化相符。脸书来讲的话，很明显右上角30岁以下的人将近90%都有脸书的经验，相对来讲中年下面两个大概就是一半
到60%。当然你也知道，左上角女性比男性更使用脸书，或者右下角大学毕业10%更高，所以你就大概知道说它的不同的社群频道有不同的族群。你如果想要找什么样的族群，你得要去找他们所参与的频道。我们其中有些节目，这个节目 那部分的节目是35岁到45岁，这个是社群网站上所看，从前要买 Nielsen Index， 我们现在在社群网站上，我们清清楚楚在哪里多少人什么年纪，他在什么时候看你的节目，他看多久，每一个都清清楚楚。所以深色的就是他看完他还跟你有一些互动，那么下面比较小的就是男性，这是某一部分的节目，譬如说家庭啊、亲子啊。当我们在社群网站上，我们有一些故事要告诉他的时候，他喜欢，他就开始跟你产生互动。我们也发现，在脸书上来讲，推出是一件事，可是推出去之后，其实你是可以专门做特定的 boost， 这里面就要花一些经费，还有一些技巧要去做。所以，譬如说这个来讲，2天之后，深色的就是我们 boost 的结果，我不 boost。跟我 boost， 你看差多少？其实那个钱没有多少钱，啊，你如果做过$几十，就可以让你从几千个可能变成几万。你请人家吃一顿饭的钱，你今天就可以外展到数以万计你想要影响的人，只要你知道怎么做，2天的结果。所以这边我做一个另外一个例子啊。我们在父亲节的时候，我们逢年过节，文化宣教，今年文化宣教，我们都要将家庭的属于圣经价值观，希望父亲们不要做缺席的父亲。所以我们在父亲节做了一个特别的视频，今年的特别是，我在今年的时候特别请我们的社群 digital 数位行销团队配合，当视频出来的时候，我们就上载。下面这个视频上载2天就45000个人。到第4天父亲节的时候，已经125000个人看过。125000人是什么样的意义呢 ？Tim Tebow 在纽约那个足球明星，在纽约一个布道会20000人。Billy Graham 他的核心助手，几年前在北加的时候，他们花了1.5年的时间预备，最后来了10000人。125000人可以在4天之内做到，这就是社群网站。如果你知道怎么样去外展。上帝赐给你的频道，我们看一下。我们家里到处都是我爸的臭袜子，爸爸在我们家嗓门最大，他吃的比我和妈妈加起来都多。我爸喜欢把我扔过头顶，有时候扔得比房顶还高。等我长大了，我也要把它扔起来，让它尝尝害怕的滋味。爸爸经常欺负我，他用胡子扎我，下班回来他用下巴使劲地蹭我脸，那真是又痒又疼。有次在海边，他把我倒着拎起来，天翻了，我看不见他的眼睛，只看见2只大脚，还有一波波海浪贴着我的脸，不敢和他玩捉迷藏，他老躲在我想不到的地方，找半天也找不到，然后他突然就冒出来，啊，吓我一大跳。爸爸比我还贪玩，玩起来比我还疯，疯起来比我还能惹祸，祸害起来比我还能让妈妈生气。我喜欢听爸爸讲故事，同一本图画书每次都讲的不一样。我经常把玩具弄坏，但我爸从来不生气，因为他一下子就修好了。我喜欢骑在爸爸的脖子上，人多的时候我最高，什么都能看得见。爸爸是世界上最棒的司机，
他可以边开车边吃东西，还给妈妈唱歌。爸爸会烤肉、支帐篷、划船，还会钓鱼。我爸知道所有的城市、树木和小动物的名字，他可勇敢了。后院来了一条蛇，他把蛇咬起来就送走了。爸爸的力气很大很大，一高兴就把我和妈妈一起抱起来。我不希望爸爸出差，两天不见面就陌生了。我最怕爸爸晚回家，他还没到家我就睡着了。我不喜欢爸爸在家里用电脑，他用电脑时脾气很不好。我最怕爸爸吃饭的时候皱着眉，不看我们也不说话。爸爸，你要多锻炼，身体不好就不能出去玩了。爸爸，你要经常笑，笑起来你才更帅呢。爸爸，你要早睡觉，要不我长大了你就老了。爸爸，你要乖乖的听妈妈的话，她生气你也不要和她吵架，也不用赌气不理她。爸爸，我爱你。爸爸，爸爸，我爱你。走吧，我就不跟你露马了。所以我们有很多的机会在生活当中可以将我们愿意影响这个社群的文化理念透过各样合适的频道。刚才不管是欧阳娜娜、杨恩典、廖智，还有我们刚才父亲姐，都是从3万、5万、7万、12万这样子的数字在网络上可以去影响华人的社群。这当中其中所使用的许多技能就是数位行销 Digital Marketing，透过各样的方式，不论是传统的无线、有线电视、社群网站，还有手机即时传播，整个的数位世界它是一个生态系统，有许多的族群 tribes， 需要明白什么样的族群在什么样的频道上，它用什么样的方式你可以跟它来连接。他们不喜欢被说教，可他们愿意你关怀跟连接他们。所以我们所提出的模式是一个 RACE R-A-C-E REACH， 找到他们 ACT， 采取行动 CONVERT， 让他们的心跟我们开始连接 ENGAGE， 最后我们能够开始有互动 RACE。 这是本身是一个相当多的事情可以做的，就是让大家知道说其实是社群网站数位行销它有一套理论，有一套模式。那我想我们在新的季节有神赐给我们新的新酒和新油的恩膏，我们能够在新的时代用新的方式来影响他们的人心，让神所赐给我们的爱合乎圣经方式的生活方式成为他们的影响，也让他们能够来到上帝的面前。不管这整个的流程是 awareness 开始知道，可能是开始考虑，开始在看你的频道 retention， 你要他时常留在那里，或者 advocate， 他就开始能够推荐给其他的朋友。这有许多的一些教战法则。Less is more， 简单讲就是要其实少一点还比较好，简单一点他还能够记住。前几秒钟你要抓住他的印象，前10秒到20秒，如果你还没有办法精彩，你大概就不会再回来了。至于在这个社群 search 搜寻的引擎上面的一个优化，这个更是其中非常重要的技能。所以这有整套课程，如果你们有兴趣，我们也可以花时间大家一起来共同学习。我们有一些内部的一些培训的课程，其实你不用担心他们在哪里，他会找到你的。他们是搜寻的族群，他会找到你的，只要你有你的 personality real persona， 你知道怎么样优化你在搜寻世界当中你所站的身影，
跟他们建立这样的关系，最后就是为上帝的国度做一个奔跑，那个忘记背后努力面前奔跑，要得着神在基督耶稣里为你所赐那个奖赏的奔跑。 Reach them, act them, convert them, engage them。 让我们最后能够在主里连结，再一次最后的邀请我们在这里的每一个机构主内的同工牧长，我们能够在主里能够一起在新的时代、新的媒体、新的频道，将上帝亘古不变永远的爱能够传到全世界每一个人。我们一起做一个祷告吗？我请 Joshua 用他的大提琴为我们简单的做一个音乐。我知道我们这边许多弟兄姐妹同工真的是蒙了这样一个神的呼召，我们何等有幸能够一起来到他的宝座面前。让我们透过网络论坛还有更多神预备的同工，能够将神的爱我们彼此连结，我们不再是单独的作业，在主里成为神的基督，因为唯有基督真的是他国度的元首，教会的元首。亲爱的父，荣耀主，亲爱的圣灵，孩子在这个时候我们一起与你自己呼召拣选的仆人使女来到你的恩典宝座面前。主，我们来谢谢你，我们先为自己的救恩、自己家人的救恩、一生的福分献上感恩，也知道在基督里的产业，主你都已经为众人预备。这个时候我们再次奉上这奉你的名来献上我们的感恩，因为你在国度媒体的呼召。主，我们来谢谢你，在这里奉你的名来祝福我们每一个参加的事工团队、牧长、仆人、使女，现在的、将来的。我们知道这个网络论坛真的是 起初虽然微小，你必让它甚为昌盛，以你的国度扩张没有止境。主，我们来谢谢你将全地的灵魂赐给我们。主，我们来谢谢你，那凡属于你的一个也不会失去。主啊，真的在新的季节赐下你新的带领。主，我们来谢谢你祝福我们在主里扩展神国，在传媒不论是传统的媒体或者是新的媒体，亲爱主让我们用各样合适的方式将生命的道表现出来，让真的带领许多人归到主的宝座面前，也影响这个时代。谢谢你，再一次愿你的心意在我们众人的摆上得到满足。这样感谢祷告不配奉主耶稣基督荣耀得胜的圣。Amen。 我的分享就简单到这边，也许还有短短几分钟时间看大家有什么样的问题好吗？把握时间，谢谢。如果您要跟我们联络的话，那个 uchanneltv.us 或者我们后面有一个 boost， 那个有一个二维码，或者到我们网站打优势频道，您可以成为看我们的之外，有您的事工跟我们联系的话，李杰还有我自己 Jerry， 还有我们的数位行销同工 Debbie， 他现在不在啊，那我欢迎您跟我们联络。还有没有什么问题？谢谢。我们其实有相当的比例是，譬如说，越来越多，但我们有相当的比例是从好消息，还有中港台好节目。那然后我们有像我们刚刚讲 U 系列，我们这些视频，因为我们是没有广告的，没有广告，所以当中的三分钟、五分钟是我们绝佳的机会，画龙点睛。三十分钟是正式的节目，可是节目当中那是你的绝佳的机会，因为人们会记得的是故事。所以这些短短的视频当中的 filler， 其实是我们相当多的比例是我们自己在做。我们也是北美所有在华文电视台里面唯一有持续在做创造的，因为我们所需要的资源很多。感谢上帝啊，因为他的恩典，我们的 staff 其实是只有几个人，可是我们的义工加起来有差不多80个到100个。所以如果你是要用传统世俗的方式来经营这样的电视台的话，你是一定吃不饱，因为这几个这些你所要花的资金是不可能，所以
这个也是我们在主里我们需要神的奇妙的供应跟带领哦。那但是这有许多的事实上现在我刚刚讲过，我们有众教会在支持，有基督五家、基督三家、牧主先锋教会、主圣灵和灵粮堂，那还有商界他们愿意支持社区的需要。所以我想这些我们在产业这个 business model 这些产业的模式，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参考，谢谢。对，我们第一个服务的观众是北美的华人，因为没有华人电视台在持续制作北美华人侨社的生态结构。就像你看一个团体照很棒，可是没有自己的照片，所有亚洲电视台他都不会做北美。但是我们其实现在发现，我们用社群网站手机，我们发现有他们的有时候会有一半的回应是从北美以外来，譬如说矽谷龙门镇，他讲的是矽谷硅谷的事情，华人都会有兴趣。所以我们的第一服务对象是我们的北美500万的侨民，但是其实是我们会辐射到普世的华人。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再次邀请我们可以在主里同工好吗？上帝祝福你们，谢谢。